好，时间到了，各位尊贵的法师，各位尊贵的同修们，晚上好。两边都可以听到是吧？谢谢，谢谢。好，那么今天，又到了我们开始大家一起礼拜忏悔的时间了。那么我们依然还是用我们顾问他所编写的通用宝忏。那接下来我来给大家首先简单的来解释一下，然后我们一起礼拜，因为有同修是新来的哈，我们简单说明一下。今天我们要忏悔的呢是妄语这块。首先我们还是感恩我们的顾问，我们的恩师慈悲怜悯我等众生。愿我们大家借助我们共同的忏悔之力，能够拔除三灾八难等等一切诸苦，愿我们能成就真实永恒的安乐。两舌这件事啊，可能大家都犯过。从下面这一块所说的果报上来看，我们应该是都犯过的。所以先我们看一下是怎么忏悔哈。在今天这两个道场当中啊，我们大家都有这个共同的恶业哈，所以叫同业大众。我们今天又忏悔哪个共同的恶业？两舌。从无始以来到这一生，由于无明愚痴邪见，我们贪爱啊，今天还说贪爱呢，追逐妄想啊，追逐幻象，哎，贪爱。由于贪爱，我们就开始造两舌的业。两舌业，我对着你说他不好，对着他又说你不好哈，等等，然后破坏彼此之间的关系善缘，让你们呢永远不要好哈，都跟我好。那这样呢，因此伤害了无量的众生，不止这一生啊。那每一次造作，不知道伤害多少众生。就我，比如说我贪爱一个人的时候，也会造两舌的业。我们会说，哎，那个谁谁谁说你不好了。哎，还有一个人说你不好，那我把别人跟他的关系都给他破坏掉，哎，就剩我对你最好啊，这样贪爱吗？还有一种情况就是从无明愚痴邪见引起的，因为没贪到，没贪到的时候我就嗔恨，你们为什么那么开心呢？你们怎么就贪到了呢？就认为别人贪到了，所以我也要破坏你们的和谐关系。凭什么你们安乐而我不安乐？
因此，由于嗔恨，我们又两舌伤害了无量众生。就由于这样的造作，我们形成了种种的因，种种种子，它又生根发芽，会开花结果。那么会结什么果呢？五种必然被破坏的果，也就是我们总破坏别人，是吧？好，现在结果的时候，我们就要被破坏了。那下面五个大家看，第一，招感身长被坏。这个身长被坏，大家检查一下我们有没有这样的果，如果有就证明我们这个业很严重。首先，我们的身体常常被什么破坏呢？病毒。病毒会不会侵害我们身体？你有没有被他们破坏过？人有没有破坏我们身体？也有过。刀啊，切个菜也能把自己手指头切了，干个活都被刺给扎了。所以这个身体啊，是大大小小、多多少少、常常被坏。那么两舌的果，坐个车啊也会受伤。这两舌，我们照感了这么多的话，那应该是知道这个果已经很可怕了。从现在开始继续还两舌的话，那么将来还是常常被坏。所以现在为什么大家说不敢出门呢？因为就这一病毒也会被它破坏了，这身体受不了啊。那要是没有两舌，那这一块就会安全了。那前面还有杀生哈，那两舌身体常常被坏，为了我们身体不被破坏，我们也不能两舌了。第二，招感眷属被坏，和我们的眷属、我们的亲人、我们的朋友之间的关系也常常被破坏。我们一个团体，我们一个大家庭，常常会因为某一个事、某一个烦恼，就搞得大家不团结了。兄弟姐妹之间也要吵，同学之间也要吵，同修之间也要互相诋毁等等。所以说就照感到眷属被坏。那各位在座的，我们也是眷属啊，问到我们都不是佛的眷属吗？佛弟子哈，那不也是眷属吗？还要被坏吗？那我们就不要两舌了哈。第三，招感信心被坏。这个信心被坏，有时候我们做点事啊，本来是一片大心力去做的，结果啊突然间发生一件事，做不下去了，没信心了。或者出现一人说两句话，没信心了，我做不下去。比如说忏悔哈，我们大家一起忏悔呢，突然间有一师兄出来冒出来说，你搞什么忏悔嘛，人家晚上还有别的事呢，怎么你那么事多呢？好嘛，把我训斥一番，我信心被坏。那这时候你说我要不要恨他？哎，你这个人怎么这样呢？我带着大家忏悔不是好事吗？你怎么训我呢？哎，其实不是他的错，为什么我的信心被坏？那是因为我两舌的果，要不然他怎么可能来破坏我信心呢？那第四，照感物不久坏啊，这个也是我们常常遇到的。什么东西能用好久啊？很少。什么东西用两天坏了，用两年坏了啊，常常换新的呀，不换怎么用啊？坏了呀。为什么我们总抱怨这东西质量越来越差了？是东西越来越差了，为什么会越来越差了呢？物为什么用不久就坏了呢？你说他们工人偷懒，设计师设计的不够精密，工厂怎么怎么样？不是的，两舌必然招感这些工人、这些设计师怎么了？那没办法，两舌嘛。哎，你不遇到这样的人造这样的产品，
你怎么能招感到物不久坏这样的事呢？第五，招感常常被破坏一切善事。你看，我们要是想做坏事的时候啊，那是顺风顺水；要是想做点好事的时候，磕磕绊绊、沟沟坎坎、障碍重重。为什么？就总有或者人或者事出来破坏。哎，我要忏悔，忏悔是好事啊，那是要把我整个的所有垃圾通通清理出去，我以后就直接行善去了。哎呀，不行啊，总会有事待不下去，破坏了。说我知道，我要修禅定的因缘了，嘿，你定不下去。等等等等，只要是你想得好的事，是吧？就得被坏，这就是两舌。我们总去破坏别人嘛，现在就招感到这一切。那这五种我们都遇到过的话，就证明我们有两舌的果，咱们一定要把它忏悔掉了哈。好，下一个就是外报，再检查一下外报。这个外报啊，大地不平。大家看看我们这个世界平吗？它不平啊，什么高山啊、峡谷啊等等等等，什么悬崖呀、险谷啊，什么都有。什么带刺的那些个东西啊，大家看看，以前我曾经第一次，我第一次哈，第一次遇到经典里描述极乐世界的时候，他们就有四个字叫地平如掌。那时候我就觉得很奇怪，说地平如掌，怎么说的就是那种极乐世界呢？就那种清净的世界，他们就不能有个高山，不能有个大海。哦，他们就不能有个什么峡谷，那不是风景区吗？那时候很就是孤陋寡闻的哈，没有学过，也不知道这个道理哈，不知道这些个高高低低是心不平招感，还以为这个高山峡谷是风景呢，还到处旅游呢哈，还认为是好事呢，其实不是。心不平，所以这个时候就招感外道不平，还总觉得自己挺好，还欣赏风景呢。地平如掌的时候，他哪有这个风景呢？哈，还在那里，哎呀，惭愧忏悔，哎，真的是这样，会招感外道都是不平，到将来呀，就更差了。所以说，种种苦报，我们哪一条都受不起。你看看，就这一篇上面介绍的这些，哪一个我们受得起呢？越来越差，越来越差，怎么办？吃个菜也能被刮到，有的菜就难以下咽。大家看看，品品以前的菜，不用说太差了，你再品品尝尝现在的菜，一样吗？就这一生照感的就不一样哦。所以为了我们未来不这么苦，不会再苦下去哈，我们要把它扔掉了。那么前面这个思维一定要用上，仰仗是佛三宝无量无边不可思议的威神力量，愿我们的罪业能够消除，如果是非常重的业，愿它能够减轻减轻再减轻，让我们受轻轻的报哈。因此在今天我们皈依是佛三宝，从哪里皈依？从两舌那里回来皈依三宝，不两舌了，坚决不两舌了。我现在的心哈，皈依是佛三宝了，我要再两舌那就等于又跑了，没有皈依哈，我现在回头了。好，那么发起坚固广大圆满觉悟之心，求无碍忏悔，真实的忏悔哈，要想明白。好，那么大家准备好了吗？接下来大礼拜的同修稍微快一点点，小礼拜的同修稍微的慢一点点，我们又开始礼佛忏悔了哈。
南无皈依十方尽虚空界一切诸佛。南无皈依十方尽虚空界一切诸佛。南无皈依十方尽虚空界一切诸佛。南无皈依十方尽虚空界一切尊法。南无皈依十方尽虚空界一切尊法。南无皈依十方尽虚空界一切尊法。南无皈依十方尽虚空界一切僧伽。南无皈依十方尽虚空界一切僧伽。南无皈依十方尽虚空界一切僧伽。南无皈依本师释迦牟尼佛。南无皈依本师释迦牟尼佛。南无皈依本师释迦牟尼佛。南无皈依药师琉璃光佛。南无皈依药师琉璃光佛。南无皈依药师琉璃光佛。
南无皈依阿弥陀佛。南无皈依阿弥陀佛。南无皈依阿弥陀佛。南无皈依宝性佛。南无皈依宝性佛。南无皈依宝性佛。南无皈依波头摩圣佛。南无皈依波头摩圣佛。南无皈依波头摩圣佛。南无皈依狮子吼佛。南无皈依狮子吼佛。南无皈依狮子吼佛。南无皈依毗婆尸佛。南无皈依毗婆尸佛。南无皈依毗婆尸佛。南无皈依宝圣佛。南无皈依宝圣佛。
南无皈依宝胜佛，南无皈依宝相佛，南无皈依宝相佛，南无皈依宝相佛，南无皈依袈裟床佛，南无皈依袈裟床佛，南无皈依袈裟床佛，南无皈依大通山王佛，南无皈依大通山王佛，南无皈依大通山王佛，南无皈依未来弥勒尊佛，南无皈依未来弥勒尊佛，南无皈依未来弥勒尊佛，南无皈依一切功德山须弥圣云佛，南无皈依一切功德山须弥圣云佛，南无皈依一切功德山须弥圣云佛，南无皈依文殊师利菩萨，南无皈依文殊师利菩萨，
南无皈依文殊师利菩萨。南无皈依普贤菩萨。南无皈依普贤菩萨。南无皈依普贤菩萨。南无皈依观世音菩萨。南无皈依观世音菩萨。南无皈依观世音菩萨。南无皈依地藏菩萨。南无皈依地藏菩萨。南无皈依地藏菩萨。南无皈依除盖障菩萨。南无皈依除盖障菩萨。南无皈依除盖障菩萨。又是一身汗水哈、啊，然后忏悔掉我们无始以来到现在哈、啊、所有两舌的业愿，我们再也不造了。那不造了以后会怎么样呢？佛说十善业道经说，如果能够离开两舌，那就会得五种不可坏法。我们要不要得呢？第一，照感得不坏身。那我们不管将来再去展现一个什么身，人身也好，天人身也好，哈，等等，它就不被破坏，这多好呢！出门不用戴口罩，因为病毒害不了我们；干活不怕，它害不了、坏不了我们这个身，破坏不了。你想破坏我哪里呀、啊？你的能力太低哈，不行的，哎。不两舌，第二，还会招感得不坏眷属，再也没有谁能够破坏我们眷属之间的关系。我们这些个佛弟子之间哈、啊，兄弟姐妹之间，同修之间哈、啊，再也不会被什么破坏。
第三，招感得不坏性，顺本业故。由于我们呢不再两舌，不造这种破坏的业了，那么我们将来呢，就只要想下定决心，想去做什么事，没人破坏得了。我们要信佛、信法、信僧，不管你信这些啊哪一块，只要是信善法，没人破坏得了。第四，还会招感不坏法行，所修坚固。那你想修什么法呢？你去修啊，你会非常坚固的走下去，没人破坏得了。第五，还会招感不坏善之时。也就是说，我们如果不两舌了，不会遇到那恶之时，不会遇到那骗我们、迷惑我们的恶之时。当然了，如果我们遇到善知识，我们也不会跑，因为有时候啊，烦恼深重，我们不是还会跑吗？破坏了跟善知识之间的关系，对吧？那也是两舌呀。那不两舌了呢？遇到善知识怎么训练？不会跑的呀，我们更不会遇到恶知识了。哇、哦，离开两舌真好。好，接下来，那么我们今天忏悔两舌的这个功德，愿我们能够得到前面这五种利益。当然这个还不止，我们还要成佛，成佛以后呢，我们要得正眷属，什么外道啊魔呀，通通破坏不了我们，就跟佛眷属那些啊，都是佛眷属，就是成佛了也是所有的眷属都是正的，没有行邪的。所以为了这块呢，我们愿今天忏悔功德能够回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，后成佛时得正眷属，诸魔外道不能举坏。再发愿，愿尽未来际不再行两舌伤害一切众生，愿我们尽未来际都是和言顺语面对一切众生，哪会破坏人家呢？出口都是和顺语言。那为了让我们早日结这个果，祈求师佛三宝摄受加持，早日圆满。再发愿，愿一切众生遍一切时空处，一念之间具足因缘和能力，成就如上佛所说的种种功德与能力，特别是智慧的忏悔，勤精进的忏悔，勇猛无畏的忏悔。说到这个愿呢，我就有点惭愧哈、啊，惭愧什么呢？好像好多年我们没有忏悔了呀。愿我们能够勤精进的忏悔哦。接下来我们一起回向：礼佛功德殊胜行，无边胜福皆回向。普愿沉溺诸众生，速往无量光佛刹，十方三世一切佛、一切菩萨、摩诃萨、摩诃般若波罗蜜。再皈依，自皈依佛，当愿众生少如佛种，发无上心；自皈依法，当愿众生深入经藏，智慧如海；自皈依僧，当愿众生同理大众，一切无碍，何难胜众。祈求法界一切众生，十恶业因，十恶业缘，十恶业果，速得消除。祈求一切众生，十善业因，十善业缘，十善业果，速得圆满。那么最后，我们再一次感恩我们的恩师、我们的顾问，愿我们大家借助我们共同的忏悔之力，能够拔除三灾八难、一切诸苦，成就真实永恒的安乐。好，今天的拜忏活动圆满结束，恭送各位。